哎、欸，好小只啊！Hello，各位兄弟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方舟生存经哦，我是老头 Oldman。今天呢，我们回来我们的方舟生存啦。其实呢，现在玩到这么久啦，也不能叫生存啦，叫做方舟模组介绍，是不是？因为呢，说真的啦，方舟呢这个游戏生存就是这样子，这么的一路向北啊。你这样讲好像也不太对，就是方舟其实说真的，它的可玩性其实真的很强。但是呢，需要变成很大量的时间去铺陈。如果真的要玩生存的话，真的需要大量的时间去铺。那老头之前也再三声明啦，这个方舟生存这个生存的这个过程呢，老头基本上都已经体验过一次了，所以说呢，不太会再继续玩生存了，除非是有新东西，像是方舟异变之类的，才有可能会继续进行下去。那当然嘛，这种东西你已经玩过一遍了，不太可能会想再玩第二遍吧？好啦，你说怀旧一下再玩个第二遍哈，结果第三遍、第四遍、第五遍啊，其实说真的，一个人玩跟多人一起玩，那个感觉是差非常多的。如果以后要我继续玩方舟生存，比如说开个直播干嘛之类的，我可能就会跑去多人了，因为我觉得一个单人玩其实真的有一种边缘人的感觉，感觉蛮可怜的，好吧？这闲话家常，好不好？好吧，那么今天我们要做什么呢？我们上一集呢，我们没有办法把我们的这个砸下嘟嘟霸王龙突破嘛，对不对？好，这个是我现在目前为止非常困扰的一件事情。然后我说我在官方那边做留言，结果作者没有回应我，因为呢作者可能还没有回来看。结果我发现呢，有人在我的影片下面留言，他说：“老头，砸下嘟嘟霸王龙，你那只是旧版的。”你要再重新打倒一只那个黑暗羊，然后拿他的嘟嘟霸王龙方块再召唤出来才可以突破啊？那你是真的是这个样子吗？这是我们之前早期召唤出来的杂虾嘛，对不对？我们都叫杂虾好了，叫杂虾嘟嘟霸王龙好惨哦。这是我们早期的嘛，对不对？那我昨天不是，也算是昨天啦。我们上一集呢，是不是也有打倒一只黑暗羊？他也有给我一个砸虾的方块嘛，对不对？在这里，在这里，所以说我们召唤出来看看好了，看一下有没有办法，这一只新版的有没有办法突破哈？我们来试试看，我们试试看，这只算是新的吧？哎，我们突破一下，还是没有东西啊，还是没有东西，有哎，Oh my god！还真的有啊！旧的跟新的差这么多啊？能力值不一样吗？我看一下，体型好像一模一样，外形也都一样，就只是纯粹的这个旧版与新版的差别是不是？而且它还要100颗普罗米核心哦。我们去我们的工作台拿一下，还是我身上有，身上有啊！哇塞，那么屌哦！我们终于可以界限突破啦！我们终于可以界限突破啦！我觉得我们站远一点好了不要被其他恐龙挡住终于果然那位观众留言是真的啊！哎呀，真的是太棒了！来吧，来突破吧！这样他的 I 不是会不见吗？其实应该也没差吧？还是说他准备要进化的时候把 I 给拉下来？其实也没差，按再做就好了。不差这个安，我说真的，哇塞，终于要突破，会变什么样子嘞？我好兴奋啊！哇，！Oh my god！你该不会待会突破之后还要跟我打一场吧？应该是不会吧？我可没有准备什么恐龙跟你拼啦！哇，你看这道光芒，准备要变了哦！噔噔，Oh my god！哇，更大只了！我怎么觉得它比之前更大只？这已经是双倍砸虾霸王龙了，太夸张了吧！重点是它，我完全看不见，它肚子好大哦！我现在发现它肚子好大，Ken 哦，太大只了！大哥，你太大只了，能不能起啊？哇塞，界限突破，那血量多少啊？又负的，
我们看一下，我的天啊，欸，他没有攻击，他没有攻击力耶，这家伙没有攻击力的情况之下，他到底能打出什么样的伤害呢？啊，可以点移动速度，点一下血，哇，点一下就超过一半了。我跟你讲，顶天了，顶天了，各位，这家伙顶天了啦！你看这个体型相差多大，你看他站在他旁边，你就知道这多夸张了，有没有很夸张？是不是？根本就是成年版的砸虾嘟嘟霸王龙嘛！来，我们把安放进去。安在哪儿？这边，哎，不是这个。哦，身上的东西有点乱啊，在这里。啊，放上去，它一如故往的，看还是可以做这个大腿肉啊。哇，哎，没声音哎，右键，左键。负的伤害 ，C 键啊，什么都看不见的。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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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我们来啦，我来看一下哈。我记得我们的魔风罐在前面啊，那走路超慢的，可以点一下移动速度。我跟你讲，我这种血量啊，我觉得我也不用点了。啊，他不是走路没声音。他是因为太远了，听不到走路的声音，有没有？哎、欸，还在啊！哎、欸，我已经忍你很久了、啊，这家伙怎么居然还在？把你解决掉！我告诉你，今天我不咬死你啊！我就怎么咬不死？啊，怎么咬不死？哎、欸，无法造成伤害啊，大哥！有这回事？哎、欸，我们无法对他造成伤害、欸，真的有这回事？那我们去看一下鳄鱼好了，鳄鱼在这里嘛，对不对？鳄鱼能不能造成伤害啊？哎、欸，他们是故意的吧？故意这样设定，不能用这个来打、啊，好吧，好吧。既然都不能造成伤害，就算了。啊，因为他是指定说只有那个，那个什么砸虾嘟嘟霸王龙可以造成伤害嘛，他并没有说界限突破的嘟嘟霸王龙可以。啊，这个可以理解，可以理解。我的潘朵拉呢，之前不是说我们没有那个图纸，没有办法召唤里面的生物吗？啊，那非常高兴的哥们又送来了这些图纸给我们了。啊，你看见各种解锁图纸，我们都出现了。啊、哦，可是很奇怪的是，解锁图纸不能堆叠啊、哦，那就只能一张一张的这样子摆在地上，这样好不好？反正呢，不管了啊、哦，我们这些杂项呢，全部都可以召唤的。我们来把玩一下哈，我看下来玩哪一只啊、这边有摩托车，你知道吗？这边还有摩托车哎、欸，我们要先车子呢，还是我们的金刚啊？我们今天先来造一只金刚出来好了啊、哦，反正还有很多啦，慢慢来啦啊。我们可以金刚跟霸王龙嘛，好不好？我们今天就来先来看这两只啊，下一集再看多，再看别，再看点别的哈。来来来，我们先来召唤一下金刚，我们先去远一点的地方啊。哇，好，这里可以。来，我们的金刚，哟，出现了，哦哟，从上面跳下来。哎，好小只啊、哦，好小只啊、哦，怎么跟我想的不一样？哎、欸，金刚的头好好笑哦，怎么是方块头、哦？他把它做的好像牛人哦。哎、欸，这个金刚做的很特别呢，我真心觉得不错。不过有密集恐惧症的人可能会害怕。哇，破坏时光！哇，这是谁啊？这丢的什么鬼东西啊？会爆炸吗？我往上丢。哎、欸，他只能丢正前方，是不是？打多少？没拿到。这伤害负的伤害，丢，持续伤害吗？1000多而已。巨齿鲨，啊，被我砸死了啊！洗呢？
十一件是什么？哇，召唤另外两只大金刚，可以帮忙攻击了吧？嗯，要怎么按攻击？来，都给我上来这上面。哦，还可以召唤呢，这样变成三打一的局面了。啊，为什么不能打海中神威可以？欸，我已经吹了，他不想理我欸。我们打这只鱼，就这只鱼了。敲他！可恶，他们纹风不动，算了。好笑啊，哇，那也可以跳很高。好，那西剑是召唤啦，右剑是丢这个大石头。啊，左键是让范围器啊，啊，那范围器做的还蛮华丽的，我觉得。哇，真的超强哎！嘣，看两边一起死，好酷的金刚啊！真的，我觉得还蛮酷的，不错不错。有丢到啊，我觉得它最特别就是它的头了。来，我们再看一下霸王龙哈。霸王龙、欸，我把它拉出来吗？我把它拉出来吗？然、后在这里。哎呦，哎呦，这个霸王龙的手在发光，哎呀，好恶心啊！这个霸王龙，哦，怎么了？怎么了？为什么突然要叫呢？你吓了我一跳，你知道吗？难道你被攻击了是不是？吓死人了！哎、欸，仔细看，这。感觉是那个什么，那个恐龙骨头，那个什么钢铁版的那种霸王龙有没有？然后呢，它怎么了？你知道吗？哦，那个生锈了哦，经过日语的这个风刷啊、哦，那个风刷之后呢，现在生锈了，你看都腐朽了哦，感觉好像轻轻敲一下就会碎裂的那种感觉。左键是一般咬击。咬，咬多少？一样是负的。右键，十一键，哎、欸，没功能了。这只也是装逼啊！哎、欸，那这样子的话，如果我把它套一下高科技的这个，可以吗？欸、不行哎、欸，它居然不适用哎、欸。这个不是霸王龙的吗？对啊，霸王龙仿霸王龙啊，不行啊，算了。啊，真的好屌啊、哦！有、哦，不过呢，这不能拿来打领主啦，啊、哦，再跟各位稍微提醒一下哈、哦，领主不能被其他不能被杂虾以外的霸王龙或是其他的恐龙做伤害，它只能被杂虾攻击啊、哦，所以说不要再叫我用任何的恐龙去攻击那些领主了啊、哦，是没办法的事情。各位看到那只界限突破的杂虾霸王龙就知道。啊、哦，根本就没有办法嘛，对不对？打不到啦、啊，完全打不到啊，就只有砸下霸王龙可以啊。啊、哦，那这之后会不会改动，我就不晓得了、啊，好不好？那差不多这个影片今天先到这里结束了，好不好？好、哦，那下一集呢，我们会召唤更多的恐龙啊，赶快把这潘朵拉里面恐龙全部召唤完毕。如果喜欢影片呢，左下角个订阅，右下角个喜欢，或下方留言，我是老头。我们下一次模组介绍再见了，拜拜。